电视剧宣判开播了，第一个游船杀人案，3位幸存者都想着脱罪，所以各自说了谎，估计马上就要都被拆穿了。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，这个名字还是很特别的，至于这个人物，那就更特别了。看了2集，我的感觉是，她绝不是一个政法系统的公务员，而是已到基层体验生活的小公主。她太有背景了，因此做任何事情都可以毫无顾虑，或者说用肆无忌惮来形容更合适。首先是她去齐衡的办公室送资料可以接受，但到了人家的办公室就动人家的东西不太好吧，虽然仅仅是一个魔方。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，那就是带着强烈好奇开始打探起来齐衡的办公室了，这合适吗？显然不合适。更不合适的，他竟然接了齐衡的私人电话，这个是大忌啊。他要是听到什么不该听的，他自己如何自处都是问题啊。就是你马拉松干嘛要去你领导的电话呢？有什么必须接的理由吗？如果这是他的大学寝室，手机是他一个相处不错的室友的，打电话的人你也熟悉，比如是室友的男友、父母之类的，你接一下，告诉对方室友不在，一会儿再打，这没有任何问题。可这不是你大学寝室啊。更何况宣判中王千源饰演的齐衡，又是刚到齐州市不久的领导，还是空降来的。根据那个张院张延军的说法，齐衡是空降来的，抢了他晋升的位置。看张延军如此愤恨的情绪，也就是说齐衡应该空降来不久，他心里还拐不过来这个弯来。那么再想一想，他马拉松坐在齐衡的办公椅上，一手玩着人家的魔方，一手接着人家的电话，合适吗？合理吗？这简直就是作死行为啊。后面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可谓更加猖獗了，他去查齐衡，得知齐衡把小舅子亲手送进了监狱，这还可以，你就背地里查了，心里知道就好了。结果第2天，齐衡因为工作原因把他叫到了办公室，他想着是因为电话的事情，所以有些心惊胆战，想着自己主动一些，承认自己的错误。其实这一开始就犯了错了，电话的事情要说也是齐衡先开口，而不是你马拉松先说，搞得像是你抓住了齐衡什么把柄似的。更要命的是，宣判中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神经大条，说话不过脑子，直接提及了郭伦是齐衡小舅子的事情。齐衡一听，这你个小姑娘效率够快的呀，一晚上就查清楚了，业务能力很强啊。问题是你马拉松怎么可以表达出自己调查过齐衡的意思呢？马拉松自己就是系统里的，电话是自己接的，人家没提及小舅子的事情，郭伦和齐衡之间的关系是你自己查出来的，那么在谈这件事的时候，是不是该慎之又慎，最起码自己嘴巴要严呢？但没想到马拉松一上来就说了。更让人惊掉下巴的是，宣判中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后面单刀直入了，问齐衡当初有那么多人脉，为何就不运作一下帮自己的小舅子郭伦好吗？这是什么虎狼之词啊？他这不就是指着齐衡的脸问，你齐衡怎么不徇私枉法呀？走走关系，郭伦可能就没什么大事出来了呀，那可是你小舅子，你这人有没有良心呢？后面马拉松还说了，郭伦伤人的时候有个特别的年龄问题，如果把他伤人时的年龄定在未满16周岁，那么判罚也是不一样的。而客观事实是，案发时郭伦的确满了16周岁。宣判中蓝盈莹饰演的马拉松就更加惊诧了，他暗示说这件事可以操作的，让郭伦改些供词，向着自己有利的方向说，不是很好吗？自己的一个下属私自接了自己的电话，后面还一本正经的来教自己如何徇私枉法，袒护小舅子，他还一脸得意。话说现实中能有几个马拉松这样的人？这就是开局都活不到2级的人才对呀。所以说感觉马拉松这个角色诸多不符合逻辑的言行，我只能认为他是个有深厚背景的人，所以什么都不怕，口无遮掩，也不会给自己招来祸端的，不然的话就他这个性格，现在可能都在里面登缝纫机呢。更重要的是，宣判中蓝盈莹在剧中可是正面角色呀，但在郭伦的问题是，他本能的倾向于为了亲人可以罔顾客观事实，
可以去袒护自己的亲人，并且认为这么做无可厚非。我的天，这是什么三观呢？马拉松可是正面角色呀，就是这么正面的。看了2集，感觉这马拉松的形象直接就崩了呀，再怎么古灵精怪也没用，就算后面证实了郭伦是被冤枉的，被陷害的，可是如今你马拉松还不了解郭伦案件的细节呀，只是出于郭伦是齐衡小舅子这件事来质疑齐衡为何不出手相助，这样的正面角色想想都很可怕。